板，我有一只手机要卖，你看你多少手？好，我看一下，屏幕 OK， 触控 OK， 外观也还行。哎，等一下，你这相机不行，我要扣500。你连自己的员工都要黑哦，你会不会太夸张了？不是啊，你自己看，它就真的入层嘛，1个、2个、3个，这只是荧幕脏脏了吧？脏个头啦！你看是不是还在？它就相机入层啊。哦，好啦，那到底路程是怎样啊？入层就是因为你手机如果架在你的机车架上面，然后风一直灌，灰尘可能会跑到相机里面，但是它并不是单纯只是跑到相机跟镜头玻璃的中间，而是跑到相机的传感器里面，通常是滤光片上面，所以那个东西是清洁不到的，整个半一颗镜。那每台路程的手机都扣500吗？也没有，要看型号，还有入层的情况，严重而定。型号比较新的扣的会比较多，严重的扣的也会比较多。赶快打开你的相机，看看相机有没有入层，底下留言区告诉我。关注速度王，买机修机，帮你忙。